大家好，我是您的健康顾问。今天这集影片，请您一定看到最后，因为我们要谈的是关乎水果食用方式与健康之间的微妙关联，尤其是对肠胃功能不佳、咳嗽频繁、便秘困扰以及心血管健康有顾虑的朋友而言，一个简单的调整，将水果水煮后食用，可能对身体带来惊人的好处。长期以来，我们习惯认为水果生吃才能保留营养，然而最新研究与临床经验告诉我们，对于特定水果与特定体质的人来说，水煮水果不仅不会损失营养，反而能激发出原本隐藏的疗效，像是打通了身体内的任督二脉，让营养与养生效果达到最佳状态。首先，我们要了解水煮水果的原理以及它为何能改善营养吸收。许多水果的细胞壁较为坚韧，当生吃时，其中的多酚、抗氧化物以及维生素并不能完全被人体吸收，部分营养素会随着消化过程被浪费掉，而短时间的水煮，通过温热水的作用，能使水果细胞壁软化，活性成分释放更完全，让身体更容易吸收。例如樱桃，它含有大量的花青素和抗氧化物，这些成分对于抗衰老、润肺止咳、减少自由基损伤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水煮樱桃后，不仅口感甜润，胃肠刺激小，对肠胃敏感的人来说更加友善，这意味着经常咳嗽或肺部有负担的人可以更安心的使用，并且能够从中获得最大的健康益处。苹果是最常见的水果之一，它富含膳食纤维和果胶，有助于肠道蠕动，但对肠胃虚寒或消化力弱的朋友而言，生吃苹果有时会引起腹胀或肠鸣，反而加重肠胃负担。水煮苹果能够部分分解果胶结构，使其更加温润肠胃，同时达到双向调节，肠道功能，便秘时促进蠕动，腹泻时吸附多余水分，帮助肠道恢复平衡。对于老年人或牙口不好的朋友而言，煮过的苹果口感柔软，易于咀嚼与消化，既方便又安全。梨是一种极佳的润肺水果，对前咳、喉咙不适的人尤其有效。中医认为梨性平，具有润肺、清燥、止咳的功效。水煮后，梨的水溶性维生素和多糖类成分更加活化，能直接作用于呼吸道黏膜，缓解前咳与痰少的症状。温热的梨甜味柔和，不会刺激胃酸分泌，也减少了寒凉水果对脾胃的负担，因此特别适合肠胃敏感或体质偏寒的人。山楂则以助消化和降脂著称，它富含有机酸、黄酮类以及多种酵素，能促进胃液分泌，加快食物消化，对于容易胀气、食积不化的长者尤其有效。生吃山楂酸涩且可能刺激胃壁，而水煮后酸甜适中，酵素活性仍能保留，既能促进消化又能减少对胃的刺激，是一种温和且高效的养生方法。葡萄含有花青素、原花青素、维生素 C 以及多种微量元素，对心血管健康有显著保护作用。水煮后，葡萄表皮纤维软化，人体对抗氧化物吸收率提升，有助于改善血液循环，降低血液粘稠度。对中老年人而言，这是维护心血管健康的一种天然方法。水煮葡萄甜度适中，口感柔软，还能改善食欲不佳的情况，兼具美味与健康功效。柚子富含维生素 C、钾及膳食纤维，具有润肺、降脂、利尿及通便等多重作用。水煮后能降低生食带来的酸涩刺激，适合肠胃敏感或消化能力下降的人群。水煮柚子释放的活性物质能够温和改善血管弹性，对心血管疾病风险较高的中老年朋友有保护作用，同时舒缓便秘与肠道不适，达到全身养生的效果。操作水煮水果宜有技巧，首先选用新鲜成熟的水果，清洗前净后切成适当大小，水煮时间控制在5至10分钟，水量略覆盖水果即可，避免长时间熬煮，以免营养流失。煮熟后可以直接食用，也可加入少量蜂蜜或枸杞增添口感与营养。如果希望达到特定功效，如润肺止咳、通便护心，可依照需求选择不同水果搭配，每日1至2次，每次食用量控制在1碗左右，既安全又有效。水煮水果的益处不仅在于营养吸收，更在于肠胃调节。肠胃虚寒或体质偏寒的人，生水果可能会引起胃部不适或腹泻，而水煮水果温润，消化更容易，减少肠胃负担，也能改善便秘。对于咳嗽或肺部不适者，温热水果刺激呼吸道分泌，有助于润肺化痰。对于心血管健康有顾虑的人，水煮水果可以降低血管收缩压力，减轻心脏负担，保护血管健康。进一步来说，水煮水果还能帮助调节体质。中医认为，温热水果可以补气养血，调和脾胃，对长期体虚、容易感冒或气血不足的人尤其有益。水煮水果的温度刚好，既不刺激肠胃，也不寒凉身体，能帮助维持身体平衡，提升整体免疫力。同时，它还能增强食欲，
让老人或消化功能下降的人更容易摄取到均衡营养。在日常饮食中，水煮水果还可以作为餐后甜点或早餐的一部分，简单易行，无需过多烹饪技巧。樱桃、苹果、梨、山楂、葡萄、柚子这6种水果，经过水煮后营养被激活，不仅口感柔软甜润，还能在肠胃、肺部、心血管等方面发挥保健作用。每天早晨或午后喝上一碗温热的水煮水果，不仅暖胃，还能改善便秘、调节血压、滋润呼吸道，对中老年人尤为适合。此外，水煮水果还有助于心理健康，温热水果的香气与口感能够舒缓情绪，减少焦虑与压力。对于长期失眠、精神紧张的人来说，睡前食用温热水果，不仅有助于入睡，还能促进夜间深度睡眠，提高睡眠品质。这是一种全方位的养生方式，不仅作用于身体，更关乎心理与精神健康。对于有慢性疾病的人，水煮水果也能起到辅助作用。例如，高血压患者可选择水煮葡萄、柚子来帮助血压调节；糖尿病患者可选择低糖分的水果，如梨或苹果，以控制血糖波动。便秘或肠道功能较差的人，可选择苹果、梨或山楂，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排便困难。这种食疗方式兼顾安全与效果，是自然且可持续的健康方法。总结来说，水煮水果是一种简单、温和，却被很多人忽略的食疗方法。樱桃、苹果、梨、山楂、葡萄、柚子等水果，经过水煮后，不仅口感更佳，更重要的是营养吸收率提升，功效被完全释放，对肠胃、肺部、心血管都有显著益处。对肠胃不佳、咳嗽、便秘、牙口不好的朋友，以及需要护心的人群来说，水煮水果是一种既安全又高效的天然疗法。从今天开始，尝试水煮水果，让健康从餐桌升级，注入最天然的活力与保护，润肺、通便、护心脏，为日常健康加分。每天早晨或午后，享用一碗温热的水煮水果，简单、自然又有效，真正做到从食物中获取最全面的营养与健康守护。